大外宣都得念习的紧箍咒，但是以前这种声音是出不来的，而且有战友反映，大外宣当中，以前我们认为相对来说是体制内出来的，可能还在党校啊，类似八不赴那样的镀过金的，在党校当中就是以感言而著名的，我们认为是有好感的，也突然粉丝量就大增了，这是不正常的，这就是为他的影响力的扩大在做铺垫，在做准备的，所以我觉得潜伏的准备开始冒泡了，准备带方向了，所以粉丝量开始增加了，他们增加粉丝量。那就是数量级的增加，可不像我们几百个增到几千个，那都是拼了命的都不行，不断的给我们的压制。现在这些举动就像当年传说曾对法轮功的批示似的，说可以反党，但是要为我所用。所以江也好，曾也好，这么多年在海外布局那么长时间，就是要关键时刻在沉船计划当中，在南普陀计划执行当中，他们的舆论先行，给对手先扣帽。所以我觉得不是嗅到这气息了，真的是已经乌云压境的一个感觉。我真的替习挺担心，你去趟南非。大老远的也没捞着讲几句话，撒了那么多钱，而且提哥爆料该露面的没露面，让商务部长代替，另外那个会议也只参加了三分之一，就那期间093潜艇出事，辟谣说是谣言，那为什么你在国内的时候这信息出来，去南非这些信息怎么冒出来的，而且是微博先丢出来的，然后就一堆人就跟，马上就捧成热点了，这个没有国内的配合，没有你离开国内的窗口期是不可能的，所以七哥在那个时候传递出消息来了，我觉得也是给习提个醒，你可千万别死啊！七哥曾经说过，南普陀计划第一是江，最关键的第二顺位就是曾。所以现在我觉得就是老法师习啊、韩正啊，包括好长时间不爆泡的杨洁篪，这四个人不是都在党内呼声最高吗？一下你能感觉到，从大陆墙内还是墙外，声音都泛起来了，都在喊习。所以我觉得就是七哥对郭美传递出来的要世界发生大事的判断和准备，就是党内要腥风血雨了，要像鬼子六当年说的了，白刀子进去，红刀子出来了。这个时刻，大多数被洗脑被约束了这么多年党员一定要往远看，要意识到你所处的这个党没戏了，是不可能再像他们说的换个人我们就又花天酒地了，又过上富裕生活，所以我还是向同胞传递这个消息。